开箱米兰近郊新开的购物中心，它的名字就叫做 Merlata Bloom。这间购物中心呢，非常的重视环保的意识以及可持续性的发展，有整整的一层楼都贡献给了异国的美食电影院，然后还有饮料店。对，这里有星巴克，还有这里面居然有特斯拉的专门店呢，这是 Back to the Future。然后呢，它非常适合带着全家大小一起过来，因为有像这样子的一个游戏中心，然后还有可以独处的一个按摩室以外呢，它还有一个空中的花园。让我们用美式汉堡结束这完美的一天吧。结果回家的时候呢，就淹水。